Hello，各位朋友，大家好，我是金边 Sky Villa 的营销负责人，我叫陈德奇，非常荣幸呢，在这里跟通过直播与大家见面。最近一段时间呢，我们这边的话也确实接到了很多国内的这个老板朋友啊，他们有很多在咨询，在了解这边我们柬埔寨这边的这个疫情的一个情况啦，现在的一个经济状态啦，然后呢，也有我们 Sky Villa 项目这边的一个工程进度之类。那么，所以呢，就这些呢，我们很荣幸呢去做了一个直播啊，跟大家能够一起做一下分享。OK，那首先的话，我们呢先了解一下，就是说，柬埔寨这边的一个疫情的一个情况啦，大家都比较关注，目前的话呢，柬埔寨这一块的话呢，后续以及这个经济的一个复产复苏啊，是怎么样的？整体上来讲，我们截止在昨天的时间吧，那么目前柬埔寨这边的话呢，是整体上它的一个。确诊病例是274例，那么在目前为止也是一个零的死亡率啊。近期有接近了有2周的时间是一个零的一个新增，而且呢，在这个确诊病例274例里面的话呢，其中是境外的一个输入高达的比例是91%。那么在目前的话呢，从疫情应该说从疫情开始的时候，我们柬埔寨这边的它的一个海关境外啊出入这边就进行了一个强有力的一个管控，所以呢，在后续的情况下，它应该还是能够整个局面还是可控的一个情况。世卫组织呢就很早的时候也是高度称赞了我们这边柬埔寨疫情的一个防控的一个措施，那么目前情况下。整个柬埔寨实际上呢，大部分的产业呢都已经开始了复工复产啊。我们的比如说学校这一块的话呢，在八月的时候呢，我们已经对高校这一块，高中还有这个大学已经进行了复课。那么持续的话呢，现在9月份已经陆续的对幼儿园、小学、中学这边进行有序的一个正式开学复课啊。大家如果就有来到柬埔寨这边来了解，可以看到呢，实际上从无论是首都的主干道也好，还是在各个乡镇、各个其他外省，政府呢从一开始疫情爆发的时候呢，就做了大量的这种公益的宣传，进行共同的一个全民抗疫，比如说我们做了很多的这种。户外梯形牌，然后呢做了很多这种视频就是宣传告诉大家要勤洗手，要注意这种交叉感染，注意戴口罩防护。跟中国这一块，我们柬埔寨的话也是有很多，从一开始的时候就有大量的这种互动，共同在抗疫。那么大家也很清楚，就是我们武汉那边刚刚开始封城的时候呢。这边的首相洪森，当时也是高调的宣传要过去，就是要去给武汉一起共同鼓劲加油，然后呢，那么在今年3月23号的时候呢，我们中国也专门派了一个援柬的一个抗疫专家组呢，到了金边，到柬埔寨这边。那近期我们这边通过比如说我们8月24号这边李克强在举办的这个主持这个蓝莓这个合作论坛的时候呢，在隔天也在承诺比如说我们中方的新冠疫苗将优先的话会向这个柬埔寨等这个湄公河沿岸国家进行一个提供。OK，那么。我们公司这一块的话呢，像这边包括了我们公司，还有其他的这种企业，其实大家的民间企业都向这边的政府医疗机构也进行了一个积极的一个捐赠。一开始的时候我记得很清楚，在这边我们有很多的中国的这边的各个商会也在积极的在向中国进行这些口罩医疗用品的这些的一个捐赠。在反过来之后呢，在这边疫情才开始有这个，比如说我这边柬埔寨单日新增可能有个20、30例，在开始这边严控的时候，哎，这边的企业也开始跟政府，那中国这边也在向柬埔寨政府进行了一些友好的一个互动，那我们项目的话呢，就今年也是给柬埔寨政府这边部门也进行了一些就是直接的一个捐赠。同时呢，我们项目从今年3月份的时候，从疫情刚开始在这边就是有比较的这个局势
紧张的时候呢，我们也在协同当地的政府对柬埔寨这边的这个什么员工进行了一个隔离管控啊。比如说我们在当时四月份的时候在柬埔寨当时传统新年复工以后，人员进行一些有效的隔离管控。OK， 那我们这边封闭式的，从三月份开始就进行了封闭的一个施工管理常住在项目里面呢，我们的工人达到了就接近800号人确保我们项目这边的话呢不受疫情影响，一直呢这个工程是持续的在推进。OK， 那么大家可以看到我们在这边比如说几个最大的这个商场永旺，还有了比如说我们的 Naga 这边，其实他们这边目前的话呢都是很健康良好的在运行，也采用了很多的这个设备，先进的设备一点不比国内差，比如说有一个直接就快速的这种这个视频的这个采集体温的一个采集，然后呢还有这个消杀消毒这些。 OK， 那么这个是 Naga 的一个情况了。那每一个这边的游客玩家如果要进入的话，那么都会进行严格的一个管理，比如出示您的护照，然后呢进行严格的消毒测温，然后呢才能够进入。 OK， 那么目前来说可能大家会比较关心，我最近的话呢怎么样的进能够来柬埔寨或者是说回去之类的。那么近期来讲，在九月份的时候呢，我们这边通过当地这边的一个航空局的了解，这个从九月份开始柬埔寨这边的话呢是在慢慢的加大恢复跟中国这边往来的一个航班航次。比如说目前的话明确下来的我们北京、上海、深圳、福州、厦门等等这些都已经在恢复了。那么目前的话呢，新的比如说中国这边过来的这些比如说各位老板各位游客，那么目前的话呢押金已经是降低的到2000的一个美金。当然呢还是会有要求，就是说对您的一个比如说您的绿色通行的这个健康码还有着这个比如说一个保险，这一些是必要的一个要求。那么再来回过来，再我们来了解一下我们柬埔寨这边现在的一个整体的一个这个阶段上半年，也就是上半年我们柬埔寨这边的一个经济房地产的一个相关情况了。那么大家都知道的话呢，柬埔寨一直是号称亚洲新红，近十年的一个 GDP 呢持续是保持在7%左右了那么可能就是说今年的一个疫情情况，那么据这边世卫一个统计据这边的一个统计的话呢，预计的话会下浮，那也下浮的话呢也会在 3.9 左右这是一个这边一个 GDP 的一个情况。那么相比去年19年的这个同期上半年的一个情况，比如说前面两个季度我们看房地产这一块，比如说在今年的话呢其实比19年还有所增长。这边投资新建的这一块建筑业这一块的话呢，从数量还有呢总投入金额上面，比如说19年的时候我们是287亿的一个美金的一个投资额，那么今年的话前两季度的话是348亿的一个投资额，整体审批的一个项目的话呢是有2107个项目。 OK， 所以呢相比去年来说呢它是在增长的。从这里面我们会发现一个情况，就是说在疫情之下，其实柬埔寨这边的政府呢也一直在做什么持续的没有间断的在做一些基础设施的一个完善的一个工作。比如说我们在金边南部的新开通的一个国际机场，那么截止到目前截止在四月份为止呢已经完工了30%。那么像比如说京港高速，就是金边到西港的一个高速，截止在五月底的时候呢已经完成了1/5的一个进度情况了。这些呢基础的设施呢是从来没有停止过的
这边一直持续的在做完善，更何况呢，我们西港那一块的所有的一个道路已经做了，已经早在上个月的时候已经全部完成了一个修复。那么房土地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市场的一个情况。从这个当地的 CBRE 的一个发布数据呢，我们一二季度的一个土地价格走势呢还是比较的平稳，没有出现大幅度的一个下跌情况。房地产像公寓类的这一块投资产品啊，我们是有一些下浮，同比这一块啊前面的两个季度。那么像高端的公寓这一块的话呢，下浮的话大概在 3.98% 左右，中短公寓这一块是 4.61%。 那么像这些比如说经济型的一个低端公寓类型的话呢，是特别的微乎其微了没有所谓的这些这个降价呀之类的会比较少刚刚呢我所讲的呢也就是我们目前在柬埔寨这里的一个基本的一个概况了。整个柬埔寨呢，其实呢大家也知道，主要的话呢四大支柱产业，从这个衣服鞋子这个制造业，然后呢这个建筑业、旅游还有这个农业，是这边柬埔寨的一个四大支柱产业。通过这次疫情的话呢，实际上对柬埔寨来讲的话呢，它还是会有一些影响的。那当然这里面最重要的是这个最主要的是对这个旅游业的一个影响。但是呢旅游业的一个占比的话呢是在 10% 左右我们在想呢，通过其实凡事呢它都有一个两面性。通过呢这一次从去年开始，柬埔寨对于比如说这边博彩的一个规范性的一个调整，然后呢以及这一次的这个疫情期间柬埔寨持续不断的对这个基础设施的一个完善建设我们希望呢能够通过这一次的一个调整那么在未来在柬埔寨呢会特别是首都会成为各位呢就是一个更为健康良好的一个海外投资的一个选择。 OK， 那么我们的话来介绍一下请大家了解一下我们这个项目 Sky Villa 现在的一个基本情况那么因为有部分的话我们是新的客户朋友，所以呢我给大家先大致的介绍一下我们的一个项目的一个基本情况。那我想请大家了解一下我们的项目产品大家看这个呢是我们的一个立面草线图以及跟我们的一个实景拍摄图我们 Sky Villa 的话呢整体上它是建筑设计是出自国际顶尖大师李祖源的手笔整体的营造设计理念我们是营造一个空中的一个别墅院落采用这种超大户型设计利用这种生态景观和这个稀缺的一个城市景观相融合的一个创作手法。那么我们来看地面的话呢，我们地面高度是从35层138.6米的一个地标高度。那么规划的话，地下有5层，其中地下4层的话呢是停车场，这里面的话规划了有520个停车位，对应的是上面的256户这个高端大平层公寓。那么1楼的话呢是10米的一个挑高的豪华大堂。这里面的话蝴蝶梯设计配有夹层的宴会厅，然后会务厅以及这个休息厅等等。那么2楼到33楼的话就是我们的豪华大平层层高的话呢是3.6米到4.1米的一个层高了。那么每一栋我们分为 AB 两栋对称布局设计了。那么每一栋的话呢就配有3部这个超大的一个客梯以及1部货梯。每一层楼的话呢我们规划是4户270度的一个景观视野，全落地窗的一个设计。那么33楼以上是我们的一个业主的独立会所，上面配有的 Sky Bar， 然后这个比如说法餐这些，然后健身跑道以及健身房等等。
再了解一下我们这边的开发的一个公司啊，我们的 MCC Land 来自新加坡公司，是全球的500强企业，大家可能会比较知名的，比如说这个新加坡圣淘沙那边环球影城，这些也是我们这边公司的一个参与的地标性建筑的一个建造。那么，MCC Land 的话呢，在海外的话呢，其实有大量的这种高端的一个公寓的一个运营管理，它所以呢，它有我们有很多年的这种高端公寓的一个运营经验。我们整个 Sky Villa 这块项目的话，我给大家就是大概的提炼几个我们主要的一些卖点。核心卖点，首先呢，我想有必要对中国咱们的客户朋友呢，大致介绍一下我们这一块的地段，以及我们整个金边的一个大致概括。那么整体上呢，金边的都市中心区的话呢，实际上是四个区域，比如说我们图上所标注的，在北部和西部这一块是一个传统的一个老城区堆谷区域了。那么在南部这一块，粉色这一块，粉红色这一块的话呢，是我们的三元区，这是近几年在这边经济发展之下，新出来的一个经济高速发展区域。那么在东面的这一块是一个龙边区，龙边区的话呢，集中了我们这边的金边主要的一个旅游景点，比如说皇宫啊，博物馆啊，乌纳隆寺啊，还有这个独立纪念碑、塔仔山等等，所以它是一个文旅区域。那么在整个首都中心区域，就是这一个中间的这个叫马卡拉区这一块的话呢，是作为首都的一个行政中心的一个配套。那么我们 Sky Villa 项目呢，正处于这个中心区域啊，毗邻的话，我们是东西向的一个中心大道、西汉努克大道以及这个163主干道163路我们这个项目的话呢，可以说它拥有的是一个首都真正中心地中心区域，它的一个政商核心的一个位置地段。那我们 Sky Villa 项目的话呢，是刚刚我讲到了，是由我们的这个国际顶尖大师李祖原的一个设计手笔。李祖原的话呢，是台湾省的一个知名的建筑设计师，比如说台湾这边的一个台北101大厦啦，然后我们上海世博会的这个台湾馆等等，这都是他的一个作品了。Sky Villa 的话呢，凝聚李祖原这个建筑师的天赋与专业，所以呢，在唯一一个在柬埔寨这边的一个将这个生态城市中心相融合的一个稀缺产品。那我们项目呢，第二个特色呢，就是说我们全部是做一个大平层的一个规划设计，那么四梯四户，尽享最大的一个私密空间。每一层层高3.6到4.1米，那么每一层楼规划的只有四户，每一户保证到了至少270度的一个城市景观视野，全落地窗的一个设计。同时呢，我们的话每一户的话呢都是深阳台的一个设计，那么每一个阳台里面的话呢，都有1到3个的绿色种植箱。这样的话呢，我们整栋项目，整个项目的话呢，有大概有300棵的这个绿植，保证的话呢，这边的一个生态，一个立体森林。那我们的第三个卖点就是，我们这边的配套豪华的一个配套，我们呢每一户呢设置了一键呼叫，以及呢一键呼叫系统，以及的独立的这个应急通道有别于这个公共的一个，比如说这个消防楼梯，我们在每一户里面的话呢，都有一个应急的私有的这个应急通道。那还有的，我们呢是停车位的一个配比情况，这个在柬埔寨目前来说是不多见的。这个目前的话，确实有很难有项目能够做到它的停车位是1:1的一个配比。但是呢，我们这边的话，因为户数比较少，两栋楼我们只有256户，那么地下停车位的话，我们就有520个，停车的配比呢是超过了2:1的一个比例。那同时呢，我们的10米挑高，5星级迎宾大堂、蝴蝶梯的一个设计，
然后我们的业主独立的一个会所 Sky Bar。那我们的每同时在每一户里面的话呢，厨房、卫生间都配备了这个高端的一个厨卫家电。比如说我们厨房里面配有的瑞士的弗兰克抽油烟机啊，那我们的浴室里面每一个卧室的浴室里面都配有了杜拉维特，采用的杜拉维特和这个汉斯格雅，以及我们的一个智能马桶啊。这个呢，都是来自德国的一个奢侈品牌，在每一户里面的话，我们的客厅每个卧室都配有这个东芝或者是凯立的独立空调系统。那么，我想请大家呢花一点时间，可以仔细的通过我们的一个项目宣传片了解一下，请大家看我们的宣传视频。我想的话呢，在大家看完我们的一个项目的一个基本宣传片以后呢，我想通过这种直播跟镜头的一个形式呢，带大家体验一下我们这边的一个情景样板房，以及呢，我们这边有一层正在做这个内部竣工验收的，正在做内部验收的一个实体的一个公寓情况通过这一块的话呢，你们可以看到我们这边的一个产品的一个真正的一个品质，以及它这边稀缺的一个优美的城市景观资源。那
这是我们一个417平米的一个情景样板房，这里面的话呢是3套房加上一个可变阳光书房，以及呢5个卫生间厕所。OK， 那么这里面呢是入户的一个独立的一个鞋柜。再过来我们这边的话呢，就是一个客厅的一个洗手间。OK， 那么在此之外呢，这一块就是我们刚刚讲的一个独立的应急逃生通道，啊，是在这里的，每一户里面都会规划有一个。好，那么顺着我们可以过来先参观一下我们这边的一个主卧。OK， 好，那么这个主卧的话呢，入户这边是一个独立的一个衣帽间，以及隔壁这边的一个洗手间。那么进来之后呢，你们可以看到我们这一块的话也是带了一个阳台，以及这个采光是非常不错的啊。那么我们也配了一个中央空调。 OK， 好，那么我想大家镜头可以跟着我过来再走一下这边的，这个是我们里面的一个洗手间啊，带浴缸，以及呢这里的话呢，我们刚刚有讲到我们采用的话呢都是德国的一个品牌杜拉维特还有海斯格雅，以及呢这几个都是我们这边的德国的一个奢侈品牌。那么以及这一块的一个 Inspiron 这一块的这个智能马桶啊，这是我们的一个主卧。那么也可以请你们参观一下我们的这个，请参观一下我们的这个次卧这一些。 OK， 好，这边请。右手边的话呢是我们的两个次卧啊，这里呢次卧我们也是每一个卧室里面都是配了一个独立的这个卫生间，一样的都是采用的一个就是德国的汉斯格雅和杜拉维特。那么以及的话每一户我们也是安排一个独立的中央空调。好的，那可以请看一下这一块另外一个次卧。那这里的话呢进来就是一个洗手间，然后呢一个全落地窗的一个设计。好，感谢。那我们的话呢把镜头再拉到这里我们一个客厅这里来。那这里的话呢一个是我们这里一个 L 型的一个超大的一个客厅。在这个区域的话呢我们在这个情景样板房设置了一个酒吧台。在这里的话呢男主人可以在这边进行一个休息，可能是阅读之类。那么在这里的话呢是一个餐厅，那么我左手边的话是一个厨房区域。在这一块的话呢这种户型里面这一个餐厅区域的话呢可以容纳下来就是有15个人左右的一个家庭大成员是没有问题的。那么这一块的话呢是一个家庭的一个公共休息区域。在这里的话呢客厅270度的一个全落地窗设计。那户外的就是一个2.8米的一个阳台。我们的客厅的话呢规划了有2个独立的中央空调系统。请我们参观一下我们这边的一个厨房区域。那厨房的话我们刚刚的话呢是从进门的时候的左手边就是一个厨房区域了。这里面的话呢我们厨房一个是H 型的一个厨房的一个设计，也是采光的一个。那么这里面呢我们的采用的电磁炉，这里的抽油烟机是来是瑞士的这一个弗兰卡。 OK， 以及这个水槽里面采用的也是5层的一个过滤水循环系统。那么在这里的话呢就是一个储藏室。在这里其实呢作为厨房区域来讲的话，如果我们入户在这边开了一个小门，那么客户进来以后比如说他可以直接通过这一块进入的厨房区域，不会进入到客厅去的。 OK， 那么在这个储藏室后面我们也安排了一个就是保姆的一个佣人房。在保姆佣人房我们也设置独立的一个洗手间。那所以呢实际上我们这个户型啊它有些是可以进行一个调整，有一些的话它会把这一块把它扩大变成一个单独的一个可能一个卧室一个房间。 OK
好，感谢。那稍后的话呢，我们可以去参观一下，我们有一层在做内部验收的，一个实体的我们交付的一个公寓楼层。那么可以在上面的话呢，我们可以进到这个阳台区域，可以才欣赏一下我们整个金边的一个城市景观。OK，谢谢。好了，那么接下来我带大家参观的是我们这边的有一层，就是26楼这边的，就是我们正在做内部验收，那么也是即将交付的一个实际的一个公寓楼的情况，可以请大家来看一下这里的一个环境啊。OK，好，慢一点。那刚刚的话呢，这样这个户型呢也是 B1 户型，跟我们刚刚的情景样板房是一样的一个户型，也是417平米的。我的这个右手边的话呢是一个厨房区，那么我的左手边这里是一个鞋柜的安置鞋柜的一个地方。那么这一块的话呢是我们客厅的一个卫生间。这里的话呢，也是我们B1 这里户型里面独有的应急的一个通道。刚刚呢，下面咱们没有细看，那么它这一块的话呢，就是可以内部出去，外面是进不来的。OK，那么这一片区域的话呢，就是我们的一个卧室区域了，这是主卧，然后这边两个的次卧，里面也是配的是独立的一个卫生间。那么接下来的话呢，我们可以去看一下这里的话呢。一个我们的阳台，然后呢，以及阳台上面种植的绿植，然后呢，这个城市的一个景观这一块的它的一个朝向是刚好是朝着我们的这个南面的一个景观的，sorry，是一个北面的一个景观，它刚好是可以看到我们的俯瞰奥林匹克体育馆。OK，好，我们可以把镜头就是切过去，那么去看一下这一块的一个景观了。我们的阳台。那么进深的话呢，开都有2米8以上的，然后在这里的话呢，可以完全是，比如说主人就可以把这边健身器材呀安置在这里，或者女主人在这里面呢，可以种植一些花一类的，那么可以家庭搞一些 barbecue 的一个聚餐是没有问题的。那么一样的，我们这个每一个都会有配一个种植箱，这个户型的话，我们刚好是有一个的一个种有一个种植箱在这里。那在底下的话呢，就是北面这一块的话，我们就是俯瞰这里的奥林匹克运动场，在这里的话呢，完全可以坐在家里的阳台上去欣赏那边的一个球赛之类的，或者任何的一个运动赛事。好，谢谢。我们这边直播的话呢，里面有一些常见的几个问题。那我想的话，在我们这个直播的最后我给大家做一个简短的回答。这里面几个常见的问题有，刚刚是项目最大户型和最小户型。OK，我们 Sky Villa 的话呢，规划的户型的话呢是2房跟3房的一个套房。那实际上的话呢，我们这个设计实际上预留了它的一个可变空间。那比如说我们最小的2房有272平米的，那它实际上可以作为一个2+1的一个，比如说带一个阳光书房可以改造的一个户型。那最大的话呢，我们这边是509平米的一个3房，它实际上也可以作为一个3+1房的一个户型。这是我们这边的一个户型的情况。那 Sky Villa 什么时间交付？我们目前的话呢，实际上整体上都是在做一个像这些公共配套的地方，在做一个收尾的一个工程施工情况。那像公寓楼内部的公寓呢，我们已经在启动这个，本月开始在启动这个内部的一个交楼验收的一个环节，确保的话呢，我们通过我们这边的这个物业进行一个验收，确保呢，到时候我们的客户能够就是更为舒畅的一个接房。所以呢，我们预计的这个整体上完成交付是因为在这个2020年的这个年底的时候交付。
第三Sky Villa 的付款方式是这样的，我们现在这边的话呢，因为这个年底即将交付，整体上已经也快已经其实早都封顶，也快竣已经完成的竣工，所以呢，我们目前的话呢是提供有一次性付款，还有免息的这个分期，最长1年的分期，以及这个当地银行的这边的按揭贷款。对于这个银行按揭贷款这一块的话呢，外国客户需要缴纳的话呢是50%的首付，那么剩余的50%的话可以进行按揭，本地客户呢可能是需要缴纳40%的一个首付，剩余的60%需要进行一个按揭，那么贷款的利率的话呢，基本上在每年7%左右。第四个问题，售价Sky Villa 目前的一个大概的一个售价的话呢，均价在2800美金一个平方左右。那第五个问题，国内客户的认购方式，目前的话呢，国内的客户呢只需要缴纳1%的一个定金就可以签订一个认购。那因为这些疫情的情况呢，我们目前的话呢也是支持进行电子签约的。那只需要呢，我们会去通过律师，如果是你们也可以委托律师进行一个这个见证，进行一个影像数码的一个见证采集，那么我们就可以完成一个签约。OK，这个是我们大致的一个情况了。非常感谢大家耐心看我们的直播。那么，如果大家有更多的一个资讯需要了解的话呢，请大家联络我们这边的以下的这些联系方式。我们这边的话，如果你要通过了解我们公司 MCC Land，可以去查阅我们的官方网站。那如果你要看我们的这个项目的一个详细信息，可以通过我们的项目网站，还有我们这边的一个，或者是我们这边直接的一个销售电话进行联络。非常感谢。